大家好，我是李五一。新年快到了，我在此先恭喜大家过年好。我们度过了痛苦、艰难的2020年，迎来了新的2021年牛年，希望大家在牛年。 能够顺利平安，新的一年，希望我们能够团结一致，克服困难，战胜疫情。